Hello， 我是尤克里里。我的目标呢是今天教会你弹生日快乐歌。也不知道今天谁过生日，祝你生日快乐。生日快乐歌，你用 C 调来弹是不行的，因为它的最低音是低音 sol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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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sol do si。C 调的最低音是三弦的空弦，也就是 do， 那它没有低音 sol， 你是弹不成的。所以在这里，我建议你用 F 调，就是二弦的一品，哎，这个位置把它当成 do 来弹。二弦的一品是 do， 二弦的三品是 re。一弦的空弦是 mi， 一弦的一品是 fa， 一弦的三品是 sol， 二弦的空弦是 si， 三弦的二品是 la， 低音 la， 三弦的空弦是低音 sol。 那这个时候呢，四弦的空弦就变成了 re do re do re re。你在做秋千呢。好了，他们玩他们的，我们接着学习谱子。可以在我公众号后台回复生日快乐单音版，第一句 so so la so do si， 那这个是三弦的空弦，三弦的空弦，三弦的二品，三弦的空弦，二弦的一品，二弦的空弦。第二句是 so so la so， 这跟第一句一样是吧？然后它的 re do 那是变成了 so so la so， re 变成了二弦的三品，或者你也可以用四弦的空弦，哎，这俩声音是一样的，所以是，如果你用四弦的空弦，你就不用按了，那就是 so so la so， 四弦的空弦。二弦的一品，哎，这两句连起来就是 so so la so do si so so la so re do。 前两句多练习几遍，然后再开始练后两句啊。第三句的 so so 也是这样了， so so doMi Do Si La， 就是 So So So， 这个 So 是一弦的三品， Mi 就是一弦的空弦，就是 So So， 一弦的三品，一弦的空弦，然后是二弦的一品 Do， 然后是二弦的空弦 Si，然后是三弦的二品拉，连起来就是 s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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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i do si la。 那最后一句呢，就是一弦的一品 fa fa， 松掉变成一弦的空弦 mi， 二弦的一品 do，然后就是四弦的空弦，就是跟二弦的三品一样。哎，连起来。好。